好，那各党团的代表进入到这个协商的会场。那么首先我们来介绍与会各部会的代表。法务部政务次长陈政务次长，司法院少年及家事厅谢厅长，还有民事厅李厅长。好，行政院何佩珊副秘书长，内政部张副政司长。好，卫生福利部陈科长。好，教育部黄专门委员。好，财政部吴专门委员。好，劳动部副司长。好，谢谢。那么我们今天大概有几个议题要来协商哦。第一个，我们要来研商司法院释字第748号解释施行法草案，还有公投第12案施行法草案，还有司法院释字第748号解释暨公投第12案施行法草案等案相关事宜，这是民进党党团提议来协商的部分啊。那么，如果今天我们针对第一案先定出一些比较原则性的一个协商方式，我们第二案就来协商中华民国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这个草案有35个条文所以这个草案条文蛮长的那么在委员会也保留了大概10几个条文那第三个，我们再来针对跟踪骚扰防治法的草案上一次我们有请内政部要会同各相关的业务单位，能够在法条的竞合能够做一些整理然后也在能力的范围之内能够做到什么样的一个修法也要提出一些看法所以我们今天大概会来处理这3个法案那么今天我们的协商从现在开始到下午2点那中午我们会准备便当中午会准备便当，因为2点之后我有一个两性平权的一个委员会要召开所以我们就协商到2点那中间我们会休息1个小时中午12点让大家能够用一点12点到1点休息，安尼好不好？1点到2点1点再到2点，会使未？不是，那个早就定的两性平权的，我们这个院际的一个委员会这个不召开，来永明兄。对不起院长，就是说我因为代表党团还是表达一下，就是说关于协商呢，其实从一开始我们就提说，院长召集的协商是不是可以不要跟委员会因为但是对，我知道那虽然说今天有蛮多委员会是考察啦可是委员会之前我们讲过，因为我们人比较少嘛如果委员会有事的话对就院长召集的协商我们就会比较冲突对，所以那时候就希望说对，那礼拜二的时候因为院会只开到中午就结束，那不晓得那么快啊所以当时我们就想说其实院长如果那时候可以的话礼拜二就可以开始协商对，但是我知道院长可能有事啦不过就是表达一下我们党团立场，希望说以后还是在25院会基本上是这样子，没有错了。谢谢。只要立法院照之前行使法的话，是礼拜三才稍微协商。那历来这么多年来，从1999年到现在之前行使法通过以后，从来没有照这样，因为立法院是一个非常动态的，法案非常多啊。过去王院长的时候，有一个礼拜5天都要协商，甚至协商到晚上12点都有。然后我们现在僵化到说，因为你们党团人少的时候，
就二五本来就要处理法案啊，那处理法案都没有时间呢、啊。我不是讲了吗？礼拜本来就有时间嘛，对不对？黑大哥，有没有院长召集？我就跟院长诉求。柯文讲一个啦，你讲啊，听你讲啊，哈。啊，这是无什么好钱啊，哈，大家会当好来参详的代志。那是讲拜礼拜五会当协商的话，我们立法院很多法案都会塞车的。有的法案不是一次，现在是比较说啊，一次两次没有结果就表决。过去你常常协商十次也在协商，像我们这个会期啊，这个政府采购法，那有四次，每次都三个钟头以上。大家想一想啊，只要迁就说只有二五才可以，二五又要审查法案，又有议程，那我们立法院所有的案子，这个法案都塞车。那当然，党团少的时候，当然协商是代表来嘛，总召来一个就可以嘛，啊，有代表来就可以。你不能说牵涉到你，那新民党更少，那我们不要协商，每委员会的委员会每天都在开啊。事实上，每委员会自己的委员会讲完，其他的当然是一回事情嘛。这个委员自己可以调配时间，既然到协商代表就要负起这个责任来，不然整个立法院迁就几个人嘛，这个立法院没有办法运作了。我是希望说，这种民意喜欢铁两铁，一两公把它记得好，打航班农民冲了，哎。不过我一般都会这样做了啊、哦，灰二五，我都还是会征求各党团的意见。所以你看，我们事前要发协商通知之前，都知会。如果今天协商大家有没有意见，未来还是会这个样子。二五我们就不必，当然要协商审法案。那灰二五我们还是会征求各党团，好、哦、大家的时间再来做决定。这一次我们大概礼拜一就开始通知各党团，各党团都没有问题，我们才召开这个协商嘛，哦，好吧，以后我们大概会尽量配合，但是袂使讲，好啦，我用，我们就尽量啦。这个在党我们都做过很久了，啦好，我是最后一次发言，好，我们最被诟病就是二五院会要开的时候都不开嘛，啊。院长那时候有说过啊，其实可以用来开协商，我这个我们也支持，对不对？在开啊，哦，这个是社会形象的问题啦，哦，对啦。134的问题就是说我前面讲过嘛，哦，可能会跟委员会会。我了解，我们这个都会这样子。社会形象是立法院大家共同维持的，你刚才列社会形象，你不是在作秀形象吧？那不能这样搞法嘛。好了，我们那我先讲清楚，等一下，院长我讲清楚一下，上礼拜五。上礼拜五也是一样，结束院长有事情嘛？我啦，我在刚刚作秀形象一样，在收割形象啊。这个因为其实哦，我个人的外宾也蛮多的啊，大概每一个礼拜都两三天都要接待外宾呐啊，来自外国的国会议员。不过以后我们会尽量在二五，那一三四。我们尽量会征求各党团的时间之后再来决定啦，哈。好，那这个我们就先啊，以后的协商原则我们就这么处理啊。那首先来，我们针对啊第一个我们要讨论的议题啊，针对啊原商司法院释字第748号解释。释新华草案等案啊，我们啊先来询问大家的意见啊，啊，请各党团好来，请等一下，我们就一个一个来啊，来李委员，好，谢谢院长哦。我看我们先是讲大原则了，哦，对，今天因为司法院释字第78号的解释是。因为有它的急迫性嘛，哦，那因为是大法官的解释，针对同性婚姻的部分，所以在立法院，所以依照大法官的解释，所以必须要进行处理嘛，哦，是这样子的一个逻辑嘛，嗯嗯，对。那现在我也想请教一下法务部跟司法院这边的一个看法，就是说，大法官的解释是针对旧的法令在解释。因为在这一次的921选举以后有公投视同法令，那这是一个新的公投的一个决定，可是大法官的释宪是针对在公投之前的一个解释。那
经过了一个公投了以后，表示一个新的法令、一个新的民意的一个新的一个产生。可是我们今天在讨论的是，大法官的解释是针对在公投之前的旧的法令在做一个解释。那这个样子的话，会不会有它的矛盾性在？因为你是在针对在旧的法令上面在做解释，然后再做修法。今天经过一个新的公投以后，新的法令的一个产生，新的一个民意的产生，那针对这个部分，是不是有需要大法官重新再诠释一下，针对这一次新的法令，然后我们行政院包括立法院相关部门，我们才针对这个大法官新的解释，然后再来做他该有的基本的法令修正。按你这个程序不叫丢，因为你现在大法，我们现在在处理的是七十八号的解释的话，是针对旧的法令在做解释啊。你今天公投是新的公投已经出来的问题，你要现在在我们现在在坐在这边，大家在讨论的是当初大法官解释旧的问题，那这个完全是跟现在新的民意、新的法令是完全冲突的。所以应该是，我觉得是急迫性，不是急迫这个，因为它是解释旧的，所以应该是我们应该在这里应该是理性的来看待这个问题，是应该是请求大法官针对这一次的公投法新的决定、新的法令、新的民意做重新的解释的以后，才对我们所谓的同婚的问题再做重新的一次的认定，然后我们所有我们包括我们的各党团的委员同仁才来针对这个问题做该有的基本的我们的修法过程才对啊。可是我们现在在走的是前面以前旧的东西，我觉得那公投的本质的意义在哪里？哦，所以这个是我们必须要好好的冷静。这个跟反同婚跟同婚是两回事哦。哦，我们是旧法论法的，我们来看待这个问题。哦，我也希望各位党团用冷静的角度、冷静的态度来看待这个问题。好，谢谢李委员。现在请，你好，来赖世宝委员。谢谢，院长，各位先进哦。这大方向，我刚才听到这个洪军委员讲的，我基本上是同意的了哦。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行政院，特别是法务部提出来的版本，只限大法官的解释，不见六七百万人通过的公投，这是最新民意啊。而且几百万人、六七百万人，你几乎完全不管他了。举例，第十项就明明写得很清楚，对婚姻定义这样这么清楚，然后你们就是马个叉，你们就直接碰一个要同性婚姻 就出来了。啊，这个东西，这个过去大法官的解释是这样解释，可是公投已经六七百万人已经推翻了这个。某种程度是推翻了大法官的意见了嘛？那你说好，说大法官限定程式比较大，啊，这个也公投不成，安尼啊公投里面倒啊，公投倒假呀，安尼那时候就不应该给他投公投，投了结果，然后你把他 override， 就说我要给你查，我只看这个也大法官的解释，这样的话人民会不服啦。六七百万人导出来的结果你说嘿，但你病啊，好，所以我觉得洪俊伟刚提的那个是很有创意的一个点哦。但是我也要强调，这跟挺同反同没有关系。其实我不知道在座委员了，有几位你家里有同性的，就是有同性婚的，或者有同性结合的。我告诉各位，我的三亲人有。我们家庭接纳了，我们爱他，我们接受啊。可是我对于今天我身为一个立法委员，我觉得守法更重要。六七百万人的民意，我们不能够视而不见了，不能说哎，公投的效力是法律，这个大法官解释是宪法，所以这个宪法比较大，不是这样子啊。回想当初公投法。为什么把宪政不能够投？那是怕统独公投啊，怕统独公投，所以把宪法层次的公投拿掉，是这样子来的啊。意大利也可以投宪法，而且不要忘了，我们民进党的先进们一天到晚要讲制宪公投，
宪法都可以投了，整个宪法都可以改了，都要改成台湾国宪法了。不是很多这个民进党立委还有其他的绿色的立委都是这样讲啊，宪法都可以去改，为什么公投的结果会输给大法院十几个人的意见，而且先后顺序是这样子啊、哦？所以这是我的一个看法了。Overall来讲，我是说我们今天来讲谈到是依法就法论法，公投已经通过了，那公投的意见要放进来，这是我主要的主张。谢谢。好，谢谢赖委员。现在换时代力量党团，不，这个各党团要轮流啊。来，现在先请林长佐委员。那个真的是有一点可惜，大家要讲迄个赖委员都搁走起来呢。我当然知影讲伊刚才是有记者会啦，是啦。但上一次也是这样嘛，大家要讲伊都走起啊，无要紧啦。因为我讲的主要就是回应刚才像赖委员这样子的论点啦吼。本来关于这个七四八号解释，就是说在解释宪法，解释人权的概念，婚姻自由跟人民的平等权。所以说现在民法的规定里面没有保障这个同志之间的结婚的权利，这是不对的。但是这个解释并没有说是要用民法还是要用专法嘛，所以公投的结果说应该要用专法，因此我们今天才在讨论专法，怎么会说我们不在乎公投呢？如果不在乎公投，我们现在在这里并案讨论的就也会包括民法的修正版本啊。不要忘记我们这两年多来，两年前有提过多少修法相关跟民法相关的配套的，就是以修法来保障婚姻平权，以修民法来保障婚姻平权。为什么今天我们在这边大家的桌子上那些都不见了，所有修民法的版本通通没有在我们这个桌上，就是因为遵守公投的结果。而且公投的结果不是不让同志结婚哦，拜托，刚才赖委员提的，以他讲的这第十案为例子来讲的话，这个第十案的过程里面就清清楚楚，一开始提案团体是说你是否同意婚姻应限定在一男一女的结合，但是审查过程里面说你这样子的表达不清楚，就是说不知道你到底是说婚姻应该限制一男一女，还是说民法的婚姻应该限制一男一女，可不可以麻烦提案人你讲清楚，因为这两个是不一样的，一个是说我就是不让同志结婚，另外一个是说我不让同志依民法来结婚，这两个是不一样。所以因为当初提案讲得不清楚，外界有很多的问题，请提案人讲清楚，所以他后来就修正了，他说第十案变成你是否同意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制在一男一女的结合，而且提案人在理由书补充，本提案不排除以其他形式使相同性别的两个人得以成立哦，等等等等，婚姻自由的平等保障，意思就是大家不要误会提案人，提案人在理由书写得很清楚，我们不要在这边误会他，包括赖委员也不要，我们尊重提案人的理由书，他说他只是不要他们用民法来结婚，至于用专法是可以的，这在他们自己提案人的理由书写的。所以我再讲一遍，现在就是因为遵守公投，所以我们这里的讨论没有任何一个修民法的版本，全部都在讨论专法。今天会有这一个讨论，就是因为遵守公投，我们所有的人都遵守公投，不要在这边把整个这一个程序跟过程，然后以及乃至于过去这几个月，连去年发生的公投都把它扭曲它的这个意义。谢谢。好，那民进党党团这边有没有不发言的话，我们现在就请国民党不刚才那个谁。黄昭顺他离开了，那徐宜仁先讲啊，你们两个谁要先讲？我没有意见，好，谢谢徐宜仁。好，谢谢院长。我比较 care 的是那个时程问题啦，因为主要是这一个案子其实离大法官
当时候释宪就是五二四哈，2019年五二四是一个期限嘛。那现在今天是五月九号，五月九号离五二四大概剩下15天，然后扣除两个礼拜，其实就剩下10个左右的工作天。那扣除掉134的院会啊，134的委员会，然后还有协商日的次数哦。第一个我想请教一下，是不是这个部分请院长可以回应一下？估计何时协商结束，何时表决？哦，这个是我想要得到一个确切的时间表。哦，那因为如果说在五二四当天五二四还要有一个礼拜时间的这个生效期啦，哈，那所以是不是确定在下礼拜五五一七的时候确定表决完成？哈，这个是我第一个想要问的。那第二个，我想请法务部或者是内政部那个户政司也说明，哈，如果说这个案子因为某个种种的原因，他在五二四之前没有办法表决通过的话，那依照大法官的释宪，他是会变成是直接适用民法。那在这个部分，法务部是不是有相关的配套还有准备措施？然后也请内政部户政司也一并说明一下哈。那第三个问题就是，还是请这个法务部这边来说明一下大法官释宪还有跟公投结果的法律地位的位阶。哦，那这个因为这个问题是这个一般社会大众一直在问，然后但是政府这边还没有一个明确的一个回应的问题，所以以上我就先就今天的会议的一个还没进入主条嘛，那先就这个将来的时程规划还有几个比较大的一个原则性问题做一个询问。好，那是不是请院长才是回应一下？谢谢。好，来，等一下我们先再看看大家的意见，我们就再来啊，请相关的部门来处理。待会儿，焦点会散掉，我都有记下来。嗯，来，好来。这个院长，各位同仁好。我完全支持我左边的总召的发言的内容哈，因为我们前后是有因，但是处理有前后。我所谓的前后是说，我们一开始谈的时候，大家针对这个所谓的同婚这个议题啊，来要求大法官做解释，他们解释在先了哈。那么后来呢，民意表达在后，所谓的民意是公投的民意是表达在后来，也几乎啊，就是针对我们大法官的解释，他们表达了另外一种的意见，几乎是可以这样子说。所以我们刚刚赖世宝讲的没有错啊。那我们公投的位阶，它的法律的位阶，它所代表的到底在整个处理这个同婚的议题上面到底是扮演什么角色，还是只是投票完了就没了啊，表达一下就没了，还是非常实质的针对大法官的这个表示呢，他的这个解释呢，表达了甚至几乎是否决的意思在里面呢？我觉得我们应该先处理这个程序啊，我们才谈实质的这个条文的处理才是一个程序。 好，还有没有针对本案？好，来，孔委员。院长、主席啊，还有我们各位各党团的委员哈，这个最主要就是今天要表达的就是我们去年五月二十四号，司法院释字第748号解释，哦，它阐明了相同性别的两人，为了经营共同生活的目的，成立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的永久结合关系，这个是宪法所保障的婚姻自由跟平等权。也就是说，大法官会议呢，认为现行的民法关于婚姻的规定没有保障相同性别者的婚姻自由权及平等权，宣告是违宪的。那相关机关应该在两年内完成修法或另行法律制定，尊重立法形成的空间。但是美其名是如此了，但是该748号解释又强硬地逼行政机关在108年的五月二十四号起，即使立法院没有完成上述相关的修法或者是法律制定的话，同性伴侣仍可进向户政机关
尽为办理结婚登记。但是呢，去年11月24号的公投的结果，压倒性的民意支持，你是否同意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定在一男一女的结合？第二，你是否同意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的其他形式来保障同性别二人经营永久共同生活的权益？所以呢，后面有很多版本，这次也没有排进来，那都在的彰显，也就是肯认台湾绝大多数的民意都认定，无论是在民法或是婚姻关系上，就是认定是一男一女的结合。但是呢，很遗憾的，司法院对于以上的公投的结果依然强调，行政院应速提交法律案送交立法院审议，不得抵触具有宪法未接效力的大法官会议解释，坚持重申相关机关严领及审议相关法律的时候，应注意不能抵触大法官748号的释宪意旨。这个也就是法务部认为，这个大法官释宪的748号解释，是不是说比公投的法律的效力还要高？但是本席认为，此次的公投结果是个由多数民意的呈现了，意味着多数民众是肯认婚姻家庭是由一男一女的组成。那司法院的大法官呢，其实应该是以民意为依归，有必要针对这个释字第748号的释宪内容进行更细致的补充解释，以便与时俱进了，回应多数期待审认婚姻就是建立在一男一女的关系。所以我的问题也是一样，到底748号的解释5月24号以前没有通过，是不是照大法官会议解释？但是公投法的是765万票的多数民意支持，到底这个法律的位阶，公投法的效力跟大法官释宪的效力，我们法务部的立场是什么？我觉得这个是要先讲清楚。好，如果相同的议题啊，我们尽量就不要重复了啊。相同的问题，来，沈委员来，沈委员讲完，我们就请法务部来回应问题。好，来，没关系。我讲的大概是相同中述，但是就有些疑虑哦。就是刚才李鸿钧委员说的，我蛮赞同的，就是说，在公投之前的大法官释宪，可是人民用公投表决他的多数意见，这个时候大法官要不要重新针对我们公投结果，就这个内容来再度的提出释宪的看法，这是一个我们可以思考的，不是不可以的。这是一个思考方向，我觉得李鸿钧委员刚刚说的是很对的。第二个就是我们公投10、11、12公投通过了，你们说不等同于法律，那么所以我们现在在连结于目前公投法，我们的行政院所提出来公投法的修法，这个看得出来，我们还要限缩我们的公投，还要公投也不要绑大选，而且公投还要附身份证影本加上电话等等。看得出来，我们还要限缩他公投人民的权利哦。那这些我们加总在一起，最后我们要说一句话，就是公投等于没有投，因为我们在公投法里面并没有修法对公投惩处。全世界任何一个民主国家哦，很多国家在公投法的修法的里面，人民的公民意决是很重要的。当他的意决之后，而他的政府不执行的时候，是有相关的惩处，但是我们的公投仅有公投之名，而无公投惩罚之实。所以当我们民进党不愿意来支持这公投的结论，我们也看得出来，我们在民进党是在立法院有绝对的优势。如果民进党要采取所谓的我们管妈的748这个解释函的这个说法，当然优势的表决我们是输你的，但是人民700多万等在外面，他们也有他的优势表决权，就是2020年的1月11号的优势表决，用他的选票。所以我想在这里，我们也不是在谈所谓这个你们对这个法案的认同，或者说对这公投内容认同，而是民意这个部分，我不知道民进党是怎么走的，是要忽视民意，忽视公投结果，所以才来再修个鸟笼公投，而造成人民在户外呐喊。那可是呢，我们在这个部分的修法当然版本很多了，可是我也不知道民进党最后是会通过管妈的，还是到最后就524就放任他就过了。所以刚才也有委员提出来说时效问题等等，我们都很关心，但是我们最重要的关心是民进党对公投的结果到底你们采取的是什么态度。好，来，等一下来换尤美女委员，这个我们交叉一下OK。
因为所有的人大家都提到就是公投案跟大法官会议视线的关系，那我想我们就回到这个公投案第十案跟第十二案。那我想全民所投的公投就是依照这个公投案，我这里把我们回到现场，这就是他们这个反同方所提出来的公投案的第十案，还有这里呢就是第十二案。那我们来看看它里面所提的内容，因为全民是依照这样的一个公投案，它里面所写的理由书、主文跟理由书来投的，所以呢，我们今天必须要依照当时的公投案的主文跟理由书写什么，那我们才能够说我们到底有没有尊重公投的结果。那公投案的第十案的主文写的，你是否同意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定一男一女的理的结合，这是他们的主文，里面加上民法婚姻。那他在理由书里面怎么写呢？他说，本提案你是否同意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定一男一女的结合为立法原则的创制，目的在于行诉立法者本诸释宪第七四八号解释所享有的立法权形成的方向。民法婚姻规定应限定在一男一女结合，其能清楚定义民法婚姻制度与家庭伦常。本提案并不排除以其他形式，例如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的形式，使同性别二人得成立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的永久关系，必达成释字七四八号所称婚姻自由之平等保护，亦即无论同性或异性二人均得为经营共同生活之目的，成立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之永久结合关系。所以呢，他的第一个立法理由就是说，我国现行法尚无婚姻定义及婚姻当事人性别结合的立法明度。第二个，本公投案并不排除同性二人依其他法律规定行使释宪释字第七四八号所称之婚姻自由，亦即同性二人得为经营共同生活之目的，成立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质永久结合关系。那第三呢，民法婚姻规定仍维持一男一女之结合，唯得以其他的法律规定保障同性别二人之结合关系，如此可兼顾法律安定性与立法经济原则，具有高度的公益性。好，这是他们所我们大家所投的公民投票的第十案的主文跟立法理由书，他的理由书里面写的清清楚楚，遵照七四八号的解释，所以只是说民法的婚姻限定一男一女。好，这是第十案。第十二案呢，他们所提的也一样，这个的理由书，这个的主文跟他们理由书主文写的是什么？你是否同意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的其他形式来保障同性别二人经营永久共同生活的权益？理由书他也写的，鉴于异性婚姻和同性结合间在生理、心理与社会理解上具有重大的差异，且司法院大法官七四八号解释允许以制定特别法或其他形式保障同性别二人经营永久共同生活之权益，故提案人发起你是否同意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之其他形式来保障同性别二人经营永久共同生活的权益之公民投票案，作为立法原则之创制，以保障同性别二人之结合权益。第一个理由，大法官七四八号解释肯认得以制定特别法或其他形式保障同性二人之永久结合关系。第二个理由，本公投案意旨系保障同性别二人成立亲密性及排他性之永久结合关系。那在理由里面呢，他还提到说，国家为保障同性别二人之永久共同生活权益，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之形式保障之，如此既不影响传统异性婚姻及其衍生的法律关系，又可兼顾少数群体之保障，使符合法安定性及立法经济之追加模式。那第二个呢，以民法婚姻规定以外的方式来保障同性结合权益，未排除相同性别二人依其他法律行使其宪法所保障的权利。那里面呢特别提到按释字七十八号解释明白揭示，以何种形式
就是例如修正婚姻章与民法亲属篇另立专章，制定特别法或其他形式，使相同性别二人得为经营共同生活之目的，成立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之永久结合关系，达成婚姻自由之平等保护，使立法属立法形成之范围。因此，婚姻自由平等保护之方式，自不以修正民法为限，以其他法律方式一样可达成此目的。那第三个呢，他也提到说，释字七十八号解释为表示对同性别二人婚姻自由之平等保护，必须以修改民法婚姻的规定，但确实指出必须要促使同性别二人的成立永久结合关系。所以你会看到说，在他们自己所提的公投案，人民就是依照这样的一个公投案的理由的解的主文跟理由书去行使投票权。所以呢，他们700多万票是依照这样的公投案的理由跟的主文跟理由书所出来的。那所有的公投案的公告都有行政院的意见书，行政院的意见书在两岸里面都写得清清楚楚，宪法保障同性间得以 结婚的权利，已经司法院释字七十八号解释确认，不会因本次公投结果而有所变更。第二个，为司法院释字七十八号解释，亦责成相关机关应于2年内完成相关法律修正或制定，其仅需使同性之间能与同性异性之间享有平等之结婚权利，并未限定需修正民法或其他法律定之。三，基于以上，本案若获通过，政府将尊重依法所进行之公投结果，并依司法院释字七十八号解释之意旨，进行同性婚姻相关法规修正工作，并送立法院议决。这是第十案跟第十二案行政机关的意见书里面写得清清楚楚。所以呢，我想多余的争执，我们就回到原来我们全民所投的公投，公投案里面的主文写什么，理由书写什么，行政院的意见书写什么，清清楚楚，我们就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来进行我们的修法，我想这样才不会溢出所谓人民的公投的意见。谢谢。好，谢谢尤委员。等一下，等一下，先请郑委员，再请，好，再请那个林昌佐委员，然后再徐任委员，再周成委员。好，那这四个讲完之后，我们就请行政部门先回应一下刚才的问题，好不好？好，谢谢院长哈。那因为刚才李鸿钧委员所提到的这些这个释宪的状况，有国民党的委员也附议了哈，他们也认为有道理。我这边说明一下，其实大法官在2年前的解释文，他是根据齐家威先生在1986年他去办理同婚登记被拒绝之后，努力了20-30年。那争取到释宪的机会，最后大法官做出了七十八号的这样的解释。他的解释不是刚才李鸿钧委员所说的，哦，是说啊，现在有新的法令啊，然后这个可能会有解释文上面的一个失效，不是这样。他解释的那一条宪法所保障的婚姻的权利，以及民法对于宪法上面的问题，到现在为止，宪法那个条文没有动，宪法保障也没有动，民法也没有动。所以并不会因为说有公投案，那或者说是怎么样的状况，然后大法官必须要去做新的解释，不是这个样子哦。所以那个理由其实跟大法官的解释并完全无关了。那如果你之后有新的法律或有新的状况，要再去申请大法官新的解释文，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了。所以今天我想我们在处理专访，行政院的版本的说明也讲得很清楚，它是针对大法官七十八号的解释，那以及公投第十二案的要求，然后在5月24号，那大法官的2年生效日之前必须要提出来，这个是完全负责任的。所以我是建议说，我们立法院还是尽量在这个基础之上，然后去做我们专法的协商，好不好？这个以上说明，其实并没有新的法令，而且大法官的解释文也没有任何的状态上面的改变。来，林委员，就首先还是要说哈，就是刚刚沈智慧委员讲完了以后，很想回他，结果也是不在的哈。那也弄安呢，然后
有提案的这个林黛桦委员自己也没来，那我看了在座各位似乎也没有是要帮林黛桦委员可以去帮他为自己的版本捍卫的，所以我也不太理解到底这样提案的意义是什么。那我要回来讲啦，就是如同刚才运鹏说的，我们就是因为遵守公投法的结果，所以我们没有让他五二四直接准用民法嘛。我们为什么今天在这边要去审行政院提出来的？因为依照公投法第三十条规定，行政院就是要三个月内提出他的这一个法的这个修法的版本啊，立法的版本，这是公投法的规定。大家投完了，行政院为了尊重大家的民意，必须提出来，然后我们立法者的这个责任要在这边审议，要不然就不会有这一件事情。现在我们坐在这边审议，就是因为遵守公投的结果，以及刚才其实我跟游委员也已经讲了。我们在这边审，然后桌上都没有民法的修正案，没有民法的配套的原因就是遵守公投。所以请我在这边，虽然赖委员、沈委员也走了，然后林黛桦委员也没来，那但是我希望所有在看直播的人，以及还继续赞同他们的想法的这些人，可以回去跟误解乃至于外面用所有扭曲恶意的谣言在操作的这些人，告诉他们并没有不尊重公投，今天所有的程序都是为了遵守公投在进行的。大家，我跟游委员提出来的所有当初提出公投的这一些他们的说明书、补充说明书里面写得清清楚楚，也因此这样子，我们必须要在这里审议。否则，如果我们不审，就是违反公投哦，因为公投法三十条写得清清楚楚，三个月内立行政院就是要提，我们就是要审。那我们如果今天在这边还审民法的相关的这些专章的这个修法，那就是违反公投，但是就不是嘛。我们现在就是为了遵守公投，所以有现在这个程序。所以在这边呢，我是认为，如果明明心里知道，我们可能会告诉他，请他看一下这些提案的内容，然后拜托这些委员思考一下是不是这样，也不愿意听。我要很郑重的说，这个是在二次、三次、四次伤害这些权力被剥夺的人、受到压迫的人，这些人已经在过去这几年受到社会的对立跟撕裂，已经受了多少的伤。而今天立法者明明知道我们现在进入了什么样子的立法程序，是合宪也合公投的，却要跟着部分刻意要扭曲的人跟着他们起舞，继续撕裂社会。这个撕裂社会得利的人是谁？我不知道，但是一定有受伤害的人啊。而这些受伤害的人是最惨，权力被剥夺就算了，还要继续一直不断地被侮辱，不断地被扭曲，不断地被用这么野蛮的方法来打压他们。我希望所有的立法者明明知道我们现在在什么程序上面，就不要继续这样子操弄。然后遇到这一种来名义美其名叫做陈情的人，可以好好的告诉他，拿出我刚才讲的公投的十案跟十二案的理由书给他看，以及公投法第三十条给他看，说如果我们不做这件事，我们就是违反公投，所以我们是为了遵守公投。所有的立法者在这边尽我们的义务，坐在这里审议，谢谢。好，来，请周成委员，再请许益仁委员来。好，谢谢主席哦。其实这个同婚啊，挺同跟反同的这个视线，从公投一直走到从视线公投一直走向法律的制定哦，大家有非常多不同的意见啊，到现在还是没有办法形成一个共识。但是我们立法者，我们有这个义务哦，要赶快把这个问题来厘清呐。所以是不是敬请大家哦，把这个意见能够距离把它缩短、缩小一点，能够尽快的来把它完成这个案子啊。非常好，来徐委员，我快速讲一下哈。那其实大法官释宪跟七十八号释宪跟公投这两个议题，其实也没有必要再继续争论了哈。因为现在就时程上，就是我们要处理目前推出来三个法案嘛，院版。林黛桦版本还有赖委员版本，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我想已经大概就是不用再继续解释说明了，我们应该就说尽快的进。我是比较 care 那个接下来的时程，
然后我们进入逐条的讨论。好，好，所以我觉得我们在这个七十八号释宪跟公投这两个是不互相抵触的啦，就再次声明，这个法务部也不需要再做回应了。我觉得大家应该讲的是算是清楚了。好，那这部分我觉得好，不用在这个事情上纠结啦。我的意思是这样子，好不好？好，来，钟委员。因为刚刚徐院长委员说他第二次发言的时候，我就先好让他先讲哈。那我想今天我们在这里齐聚一堂，主要是针对大法官做出了四字78号的解释，而这个解释，我想对一般人的认知来讲，它是就婚姻平权由大法官所做的一个核宪的解释。因为这个核宪的解释对于婚姻平权的要求，才有行政院版的78号施行法的产生。那当然呢，在这之前，对于婚姻平权当中，同志团体有挺同志婚姻的，那么反对同志婚姻的团体有所谓的反同团体。但是不论如何，不管是挺同还是反同，今天我们对四字78号施行法的讨论，不应该是用挺同跟反同这两种立场来思考，而是应该说怎么样去遵循大法官四字78号主张要落实婚姻平权的人权意志来讨论。那如果从这点来看的话，目前我看到的行政院版，它也并没有完全参采挺同方所有对于婚姻同志婚姻的主张，但是也没有完全否定了反同方所质疑的关于在同性婚姻当中所遇到的一个问题。所以某个程度上来讲，我个人是觉得可以就行政院版78号的草案来检视是否完全符合大法官四字78号的意旨，针对这个意旨的本质是婚姻平权，而不是在挺同跟反同上面做立场上的争议。因此呢，在这样的基础之上呢，我支持用行政院版78施行法草案来做我们今天协商的讨论。那也呼应刚刚徐委员说的，我们希望能够就这一个彰显婚姻平权的内容的实体的设计是否能够达到大法官释宪的意旨的效果来讨论，而不是在以争议说它跟之前挺同或反同的各项主张的差异来讨论，而应该是要想象说它怎么样去落实婚姻平权这一点呢来处理。那这一点呢是我对于未来请院长主持协商，可以让我们可以就相关的设计部分来具体的进行对话，好，而不是在程序上的不断的往它推迟，而不能进入我们实体的协商以上。好，这样子啊，刚才本来徐宜仁委员是要法务部来说明啦，现在您觉得不必要了啦？我还是想说明一下，如果524之后，假设这些没有达成共识的话，你们法务部是不是有一套适用民法的一个做法，还有配套？然后再来的话，就请院长来裁示一下。对，我现在就是要针对这一些问题来处理啦。我想524之后会怎么样？等一下，华部你们就说明一下。如果我们没有来立这个专法，因为公投事实上非常清楚，是希望用专法来处理这个议题啦，哈。这个刚才大家从公投的理由书都陈述非常清楚啊，所以不管是支持同志婚姻或反对同志婚姻，在公投法的理由书是要用专法在524之前来处理这一个议题啊。如果在524之前没有办法处理，那会怎么样的一个结果？那个呢，法务部陈次长来先说明一下。我院长、各位委员、各位先生，那先针对如果这个法没有通过的话，524以前没有通过的话呢，那根据大法官748号解释第十七段里面，他就很明白的讲说，如果在这个时间上两年的时间没有完成这个立法修法以后，那这个相同性别两人未成立以经营共同生活为目的，具有亲密性及排他性永久结合关系，那两个人呢就可以依照民法的婚姻章了，这里写婚姻章就是民法婚姻章的规定，持两人以上证人签名的书面向户政机关办理结婚登记，就办结婚啊，并于登记二人间两个人之间发生法律上配偶关系之效力，行使配偶之权利及负担配偶之义务，也就是说呢，可以去登记结婚，但是在两个人发生关系
不及以其他，所以这个后果的话，就是说相关的配套没有讲清楚。那在两个人有发生配偶关系，但是其他的呢，要怎么做没有讲清，没有写得很清楚，会造成而后解释上的困难，适用法律的困难。这个部分，那当然呢，如果没有通过，没有通过的话呢，相关机关事实上行政院也要各机关要做。现在一个是法通过，一个是法不通过，那怎么样各部会的问题，那会造成后续解释上跟适用法律的一种困扰。好，来司法院要不要说明一下啊？如果5月24号专法没有通过，大家哦，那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结论？是啊，要讲前应该先说明一下刚才大家所争议的问题，也要回答一下。这个拿近一点，是针对哪个部分的问题？针对哪个部分的问题？那是我处理。如果5月24号是没有完成专法的立法，依照大法官的解释，5月24号之后啊、的结论是什么？就像刚刚陈市长说明的这样，我想民法亲属篇里面对于婚姻已经是有一个明确的一个权利义务的关系。如果说是在524之前呢没有完成立法，那就如陈市长刚刚说的，可能就是只是会发生这个两人之间的一个配偶的权利义务关系，但于其他的亲属关系或者是其他的法律关系就没有一个法律来去做一个界定，可能就会产生一些解释上的一个纷扰的问题。这是一个关于刚刚的一个第一个问题的一个简单的回答。嗯，你应该针对刚才讨论这么久嘛？是大法官释字和这个公投的，是对我关系刚才在争辩这个部分的问题呢？其实在去年的11月29号哈，就是公投案这个结果出来之后，司法院的大法官书记处就有发布一个新闻稿。那我在这边呢，可以简单的说一下这个新闻稿一个内容哈。但原则上就几位立委刚刚也都有提到。就是这个公投呢，原则上是创制一个立法的原则，那也就是说，在这个立法原则之下呢，也是不能抵触释字748号的解释的这些相关的说明。对，简单的可不可以就先简单的说这样子以上。好，来那个林伟，我只是要提问，希望说看法务或司法院这边可以再说明一下，就是说如果我们没有完成立法，然后到524之后，刚才讲到可能会有一些问题，有一些状况，是不是实际上来讲，就是说在这个释字748里面以外的没有去里面没有提到，例如说像继承啊、收养啊这一些部分，就有可能会有一些争议，那是不是？是变成说法务部又要再提一些配套的事情，让大家再来进入下一个阶段修法，或是说这会变怎么样？还是说有很多大家现在有一种说法是，也一方面也期待，有一些人是期待干脆就524之后就直接适用民法，但有很多人说那可能会发生很多的民事纠纷，乃至于发生变成要所有的这些同性的婚姻，他们要自己去面对各种官司，自己要想办法解决，那是不是会发生这样的状况？这个我来了解一下啊，顺便524如果没有通过专法的立法，那他得以到户政单位登记结婚，那结婚就是依照民法相关的规范来结婚嘛，那依照民法相关的规范来结婚之后，他们有结婚登记的哦，那其他的权利义务怎么会有问题？来，请。主席，院长，各位委员，那因为他登记，大法官的解释说是在两人之间发生配偶关系，因为大法官的解释比较简单，就这一方面比较简单的，两人之间发生关系，两人之间是不是包括抚养义务？那可能是两人之间，可是如果牵涉到第三人，比方说继承呐、比方说后续的其他的这个亲属间的，因为748号解释有讲到说，他这个解释。只就针对民法亲属第二章亲属篇第二章的婚姻章来做解释，不给予其他了，因为大法官在这个解释里面呢有自我设限，就那婚姻以外的呢，亲属继承的其他还有啊，还有父母子女呢、等等这些，还有好几个没有写清楚，没有讲清楚，而且他是刻意的留下叫做立法形成的空间呐，所以呢，可以肯定的就是说两个人可以去办结婚登记。可以举办，两个人之间发生配偶的
关系，但是两个人以外的大法官没有特别讲清楚，所以我们如果说再用法律把它定清楚它的权利规范，因为它到底跟传统的男女，也就是说公投案里面的男女民法、男女的结婚不一样，那这种情况要怎么做？应该用法律规范把它写清楚是比较理想，免得造成说好了，我结婚了，我结婚以后呢，我两个人配偶之间发生的关系，其他的呢，我要跟第三人的情形怎么样？哦，到底有那么要求抚养，甚至包括对于这个其他亲属之间有什么关系存在？没有讲清楚的话，将来会就要造成诉讼。那诉讼有没有依据？发生这个问题啊？所以次长的解释跟司法院的解释就是会有结婚这个事实啊，对，没错，但其他延伸的权利义务的关系就不清楚啦，可能不够清楚。好，那到最后可能就是诉讼啦。啊、哦，好，那我再问第二个问题，是刚才委员的问题啦。啊、哦，如果我们今天用专法来立这个法，有没有违背啊、这一次公投第十二条公投的旨意？好，来。那跟院长跟各位报告一下。那首先讲大法官78号解释，大法官的解释呢，刚才庭长有提到啊、哦，那有拘束全国各机关及人民的效力。大法官的解释哦，好、哦、解释。那所以呢，各机关处理有关事项呢，依照大法官已经解释出来的内容来做处理。这个不是只有78号解释，在大法官释字185号解释，还有601号解释理由书。757号解释理由书等等好几号解释都有讲清楚，有拘束的效力。那大法官在这个78号解释呢，是针对婚姻自由部分，认为说民法的婚姻，就刚才亲属篇婚姻章没有讲到同性的之间的这个婚姻的自由平等自由保障，因为才认为说这一部分没有写是违宪的，要做出这种解释来做后续的处理哈、哦。那这种情况之下呢，那如果说公投案的话，依照公投法规定的是三个月内要提出法律案嘛，好、哦，公通过以后，那立法院呢，在下一个会期的结束前要做审议出来，做一个结果，所以它本身上是一个法律案的公投。那刚才有委员提到了啦，在大法官的不是在公投案的第十二案里面呢，事实上从那理由书里面，它并没有公投十二案的理由书里面哦，并没有否定748号解释。并不是在否定748条，反而他是说不要用在民法、哦、所以呢，我们在因为到这个公投案的第十案加上第十案，尤其我们这个内容是针对第十案，我们不在民法、哦、那也尊重说民法的婚姻呢现已男女尊重，所以我不动民法，那用专法，也就是尊重的公投案十二案的解释呢，十二案的结果呢，我们提出一个专法的保障，也就是大法官78号解释说立法形式，因为立法形式大法官的78号解释的第17段也讲到说，立法行审的空间里面呢，范围里面呢，包括修正民法的婚姻章，从民法来修，包括这个亲属篇另立专章，从民法的专章，或是说呢制定特别法或其他形式，所以我们是尊重78号解释，也尊重公投的结果，我们不在民法动，而是在新的这个专法来做相关的这个符合保障婚姻平等自由的，就同性两人之间的婚姻平等自由的这种形式来做保障，所以基本上两个并没有冲突。好，等一下，所以我可不可以这样子来针对你的说明来稍微重复你的说明啊、哦、5月24号如果没有完成立啊，另外一个法来处理啊这个同志婚姻的问题。5月24号，他们就得以依民法去登记结婚了哈、啊，这是事实啊。是事实，但是会延伸其他的相关的权利义务了哈、啊，所以可能会造成相关当事人的啊一些啊诉讼的问题了哈、啊，这是第一个。第二。公投通过第十二案了啊、哦，就是啊，并没有否定掉啊、哦，要用其他的法律来制定同志婚姻的问题，但
不是在民法啦，应该是这样子啦，是对不对？对，好，那针对刚才大家都闹的这个问题，那这个问题就很清楚啦。我不晓得各党团针对法务部回应的这两个问题，大家有没有意见呢？好，如果没有意见，那就是依照公投的结论来处理专法啦。好，就是这个公投的结论，刚才大家已经举了蛮多的例子，那是个行政部门也认为也是依据公投的结论来办理的，但是就是不能在民法啦，所以用专法啦。所以现在就进入我们立法院的问题，我们这个专法要怎么来立啦？啊、哦，那我现在是征求党团的意见啦啊、哦，今天本来我的时程表，刚才徐委员有特别提起啊、哦，本来我就是打算把整个流程程序做一个沟通，大家未来不必在这一方面再吵了，不要没有人来的，等一下又来又讲说啊这个不能定专法，又重来一遍了啊、哦。但是院长，你讲的时候他们都不在。不，所以我现在是讲这个问题，要提到这个，我们就不同意再谈这个问题，就直接进入第一条的讨论了，对吧？直接名称的讨论，就是法案本身的讨论了啊。那现在我们有三个版本，一个是行政院的提案啊，行政院的提案总共有27个条文了啊。第二个是赖世葆啊的提案有17个条文，第三个是林黛桦委员的提案有28个条文，大概我们有三个版本，那三个版本内容我们都对照表都在啊各位的桌面上啊。我现在征求一个程序的问题啊，我们现在我不晓得各党团内部开会的没有啦啊，我不希望我们讨论到最后啊回去下一次来又重复，如果各位啊、党团都已经有结论了，我们就从第一条开始名称开始来讨论啦啊、哦。那如果大家觉得有必要回去针对这三个案子，从名称开始到最后一条，大家要回党团来凝聚党团的共识，那我们今天啊就先不进入逐条啦。因为进入逐条都是输赢啦、哦，啊，不然我想大概全部都会保留啦，所以能不能，哈、哦，大家如果觉得今天就进入名称，开始进入第一条，然后开始啊、哦，只有三个版本对照表很简单嘛，这个对照表，哈、哦，像名称这个三个一看就知道，那大家坚不坚持，还是要怎么做，要不要回去各党团啊？哦先把20，就是三个版本的条文，你们能够党团内部各做一个共识。那明天下午，哈、哦，我们因为你们大概都是礼拜五有党团大会啦，明天下午我们就进入逐条来讨论啦。好，这个就回应徐委员的议题嘛，啊、哦，那我们。到24号所剩下的院会啊，大概就是10号，就是明天，还有14号下礼拜二，还有17号啊下礼拜五。我们希望在下个礼拜五17号完成立法啦。好、啊，因为我们这个法在24号之前，在就有剩下一个21号礼拜二跟23，但是23。你呈请总统公布已经超过24号了，所以23号这一天根本不能不考虑了啊。那21号法通过之后，22号我们啊整理，然后23号送总统公布，24号也来不及了，所以我们希望在17号，就是下个礼拜五之前完成这个法了。好，完成这个法。这样大家的时间有没有回应啊，徐委员？所以明天下午我们就进入逐条了。
我们讲下了。好，好，看这个师承大家的意见怎么样？我们就讨现在就针对师承先讨论了。好，来，请各位。第一个师承的问题哈，那是师门明天下午哈就要开始进入逐条。明天下午啊？明天下午。我觉得可能对我们党团的沟通时间还是不足了，但是哪一天要表决可以先定出来也无所谓。爸，我就是最慢下个礼拜五十七号嘛。十七号好，那下礼拜来要进行来协商嘛。对，我相信十七号应该假如大家都有一个互换的时候，有可能完成的。那这么的解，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共同承认这个法，不管怎么修，一定要有一定要给的。妈，这个已经共识的，这个共识的啦，这个大家都有共识。那给是一个问题嘛，那到时候各党去负责嘛。那至于说明天下午再来的话，我认为对我们的时间中算还是好。那我再修正嘛，好，我们下礼拜二整天就来逐条讨论了，也可以啊。好，那十七号我们第一案就是排空头了，就开始审议了。那十七号因为跟礼拜二是一次会，我们十七号也可以开到晚上十二点把它审完了。我相信十七号好不好？时间是充足的，后面还有时间。可不可？那下礼拜二整天，我不相信我们一整天。这个很快了，没有共识，我们就不必再解释了啦。大家讨论每一条都有共识，我们就让它通过；没有共识，大家就保留到院会处理。所以下礼拜应该一天的话可以协商完毕了哈。这个这样，然后我们在十七号我们就进入院会处理了，针对没有共识的部分。可不可以？好，如果这样子可以的话哦，好，怎么样？毛健，那时间没有意见以后，我最后我想再对啊，时间已经来七还二十一，一定会完成的嘛。那先把时间确定了吧。这样，我时间就确定了。好，所以下礼拜二，好、哦，请下礼拜二我们九点进行协商之前，拜托各党团赶快凝聚内部的共识啦。党团跟党团之间也可以做一些意见的交换啦，哦，不见得就是互相意见的交换啦，哦，所以我们的时间大概这么配置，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就不进入，好来。那这样子的话，我想大家回去之前哈，我希望再跟司法院确定一件事，因为一定大家还是会要讨论到我刚才想到的哈，因为。我上个礼拜在周春明委员主持的这个协商，我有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那并不是大家都在，我想回去要跟党团都讨论一下，就是创设民法在民法里面不在民事的结合，创设除了本来的婚姻以外的另外一种结合方式，这个在很多国家都有，也就是说哦，用伴侣，或者说你现在要发明其他的名义，家属啦，或者是说，这个叫做什么？共同生活。共同生活啦，结合啦，弄无啦吼。啊，在法国跟意大利，好、哦，没那个我们在猪头。我今晚被共享了就重要哟。好，因为创设另外一个东西出来，它为了解决的是本来传统婚姻上面大家之间的一些关系，希望限制不太一样。譬如说婚姻哪被离婚，喜爱两个人同意嘛。那在一些国家，他创设另外一种民事结合，是只要一方提出就可以离婚的，就可以离异啦，吼啊！但是他法律结构上面权利义务也会不一样，所以法国跟意大利是同性异性，你都可以选择你要去登记结婚，或是同去登记伴侣，都可以。那所以我要问司法院，现在可能就要解释哦。如果我们今天最后通过的是赖世葆的版本，也就是说叫做同性家属好了，吼，然后而且只要一边就可以提出。我要离婚的哦，那这样子就是不是同性之间，他还是可以要求我五二四以后我要依照民法的，我要去办婚姻呢、啊？因为这不是婚姻呢、啊，在很多国家这不叫婚姻呢、啊，这个是另外一种民事结合啊。所以说后我买也是可以登记赖世葆，最后通过这个，但是我五二四以后我还是要可以登记婚姻，这才符合平等权嘛。我就是要两个人共同提出离婚才能离婚的这一种婚姻嘛，但是赖世葆这个版本的我也要可以登记，那异性是不是也可以去提出视线？
说不对啊，我是异性呢，我要像法国、意大利一样啊，我在台湾也要可以登记说一边提出离婚就可以提婚的离婚的赖世宝的这个家属法嘛，是不是会变这样？要不然你会变成两个层次都不平等哦。这个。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伊那伊即满啊讲，我了解啦，我了解伊即满啊讲吼，我们就算最后通过了赖世宝或者是林黛化的五二四以后，同性是可以用两个选择：一五二四之后我可以去登记婚姻，按照民法，或是依照林黛化或是赖世宝，那我去登记另外一种民事结合，就像法国跟意大利这样，那反而是异性不行。哦，异性我只能登记结婚，我不能去登记伴侣，不能登记什么，变异性不公平，会不会变这样？这个可能司法院就让司法院拿回去想一下了啊、哦。现在可不可以回答？现在不必，这没回答这啦。现在不进入这个也是内容的嘛。我们这个是主条的内容了。到时候大家，我们各位大委员的智慧哦，都非常有智慧，一定能够来解决这些问题的啊、哦。那刚才林委员提出的问题，司法院也回去想一下了啊、哦。他讲的啊。哦这是冲突性的问题啦，哈。好，那我们现在啊，我们针对第一案啊，我们啊、下礼拜二，我们啊、9点，我们就到原地点来针对本案进行逐条讨论。所以我们现在就进入第二案哦，刑法啊。我们先休息10分钟，给大家整理一下资料啊。来，就是内同，这刑法非常重要，这是内同的刑法啊。司法院哦，对于刚才林总所谈的问题是很重要，下次要回答清楚好不好？那个资料放完啊，换一下。哎，是不是利用休息时间来跟我们说明一下，好不好？来。